兄弟，老板，林北要张变报价。其实张变啊，母亲包鬼。Hello， 大家好，我是 Ken 长。我们今天跟大家聊的是张变，因为最近我在我的这个影片下方留言处，发现很多粉丝一直问我张变的东西。那我在这里跟大家稍微提供一下一些讯息。我相信有很多人在很多的地方在寻求说，张变的价钱啊，到底是多少钱啊？可是大家会发现一件事，基本上是你都找不太到价钱。那很多人会不会觉得说，啊，是不是因为竞争的关系，所以大家不会把价钱把它放上去？其实在这里要跟大家稍微解释一下，其实我们在做张变的时候啊，现在我们称为张变啊，以前人家把它称为叫雷鬼。那这样的发型啊，其实它的制作方法有很多种，有一些它是把头发编起来了以后再用假发去缠绕，那有的是直接真发去缠绕，那还有的是先把真发烫过了以后再去缠绕。那它的方法其实有很多，那还有一种是把整个头发编在头皮上了以后再去接假发，所以说它的价钱的 range 它会很广。那我们先不讨论技术层面，我们先讨论材料成本上面，因为基本上假发的价钱就基本上就已经不是很便宜了。有些假发它可能你要更好的话，它可能有接近真发的这种发束。那如果我们使用一些纤维的一些发束的话，它做出来的这个张变会非常的生硬，看起来非常的不自然，所以它的价钱它的浮动就会比较高。那真发的部分它会更麻烦，因为如果说我们可能要像 Bad Mary 那种发型非常扎实的话，在早期还有一种做法，做出来这个头发会更真实，会更像我们看到这些黑人非洲人所出来的张变，就是把头发先烫过。我们会去拿出一根像那种 U 型夹，或是像针一样的这种细棒，把每一根头发烫得非常的卷。那大家去试讲，你这个头发其实上万根，那我们要遍布整个头都是这样的这种银针的话，那要花非常多的时间，甚至发型设计师的手也会去受伤，因为他一直不断去缠绕，可能都会有一些伤口什么的产生。那这样的技术活其实如果把它反映到一些成本上来讲的话，它是非常累的，所以它的价钱其实基本上一定会高。那它这个烫出来了以后，它就会呈现，如果大家有人看 NBA 的话，一个非常有名的球星叫 J 博士，他的头就是张变的前身。那他那种发型，如果你不去做编发的话，他就会像阿弗罗那样，在这些黑人非洲人他的头上，他只是把它去做一些编发，做三股编了以后，我们可能再用钩针去把它勾紧，让它这个编发的外层线条把它做糊，做成模糊了以后，它就会变成一根我们所看到的张变。那亚洲人还有其他的人种，可能头发本身没有那么卷，那他的做法就有其他种，包括假发啊，或是在编发完之后上面去做一些发束的一些编包，有一些是可能我们本身就直发，然后去做完编发之后，再用钩针把头发的一些外面的这些轮廓、这些线条把它做糊掉。所以说它在价钱上面它的 range 是很广的。所以大家如果去查一些资料的话，去查说，张变到底要多少钱呢？它的价钱是不一定的。所以在这里要跟大家讲，其实大家也别误会，说是不是因为竞争的关系，或者有些人不想去说，这是因为这个行业上的秘密，其实不是这样子。来，那这次我们就回到重点，张变它这个由来到底是怎么来的？张变在国外来讲的话，其实它一直以来都是有流行的，但是这几年突然在亚洲就刮起了旋风，很多应该都知道，就是中国新说唱这样的节目就席卷了整个大中华地区的市场，让这个这样的发型又再度崛起，包括我们所说的席子烫，那这个部分之后来跟大家分享。那这样的发型到底怎么由来呢？如果硬要讲的话，其实它要推到很前面去，在近代史上来讲的话，成为一个流行应该要从大概1960年代末期左右开始。所以我们会看到伍斯塔克音乐季开始有一些雷鬼乐进入美国市场，像 Santana 啊这些人，还有 Bob Marley 这些人开始的崛起。他们这些雷鬼音乐进入了这个主流市场了以后，那这样的发型就在大众的眼前就整个散播开来。那大家不要以为是黑人流，所以都以为是美国的，事实上这只是对了一半，而它真正的起源是非洲。大家都知道非洲的气温非常的炎热，加上又很多虫子，所以非常多的非洲人就把整个头绕一绕，然后把它绑起来，这样就一切就搞定，因为他们的头发很卷嘛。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就像我刚刚前面跟大家讲，因为在头发那么卷的情况之下，它只要开始留长，并不是像我们亚洲人或者其他白人人种一样，它可能是这样一直往外延伸。当然有些白人头发也是卷的，但是没有像黑人非洲人那么卷。那他们如果在没有去做一个整理的情况之下，他的整个头就会像一朵云。那在这种情况呢，因为以前也没有这种所谓的剪法啊这样的一些美感，那他最快的方法就是把它编起
来就造成这样的发型出现。如果我们要去讲中国的话，中国以前在清朝的时候，有一些女真人，她们的头发前面会有一个叫阴阳头，在那种东北地区啊，她们有时候会有线，就是冰啊，我们叫下雪之前还有一个叫线，那她们又要去务农的情况之下，那这个线会一直在戳到她的头皮，会造成一些红肿甚至发炎，所以最好的方法就给她剃掉，然后来留个后面的辫子。所以啊，我们就会发现到一件事情，有很多的发型其实它的缘由都来自于它身体的地理位置所造成它们的一些发型。那在这里我再跟大家讲一个另外缘起的由来，就是在大航海时代，因为这些水手在海上的时间多，所以很少人用淡水来洗头。那也因为海水的盐性大，我们人体的皮肤和跟毛孔是属于弱酸性，所以当海水在头发上停留久，自然会产生不舒服的感觉。所以这些水手就索性的把头发扎起来。大家仔细去回想一下，《神鬼奇航》里面的强尼戴普是不是就留这种发型呢？那在亚洲的国家，它开始流行起来，当然就是这几年中国新说唱啊的原因引起的。可是如果硬要说的话，其实是从日本开始的。因为日本他们的音乐性其实比较多，那他们在很早的时候就已经接触到各种音乐了。他们的流行的缘起其实跟美国开始有点流行的时候其实很接近的。为什么？因为日本在越战期间，他们也是有协助美国去打越南，那他们也洗礼到了这个当时的这些音乐文化，他们就完全美国西化，美国想让他们变成美国想要的样子。那大家说到这边，其实都是他的这些脏辫的缘起。我们今天如果热爱一个东西，我们必须了解它。在这里 Ken 想要提醒大家一件事情，那我们要做这样的发型的时候，必须要注意几个部分。第一个就是清洁的部分，我们该如何去清洁它？最简单的方法就是到沙龙的地方去请人帮你去做一个清洁。那如果是自己呢，那自己的话，其实有一种东西叫洗头粉，叫干洗法，也就是说我们不是用水洗。像脏辫这样的发型基本上都是用编起来，所以在洗法的时候在头皮的地方它是有点难洗。那还有一个部分，这个部分就是 Ken 想给大家的一些建议，可以听听看。那要不要那么做，那当然见仁见智。 Ken 想的专业技术者来讲的话，我会比较给大家一个建议，就是说我们在做这样的强烈发型的时候，我们可能还是要去思考一下，就是我们的整体性，比如说我们的穿着的风格啊，如何去融合出这样的发型，而避免让人会觉得说你今天搞了这个头，让人家觉得你好像像个流浪汉。除非你想要像流浪汉，那当然是无话可说。那如果你们想要去展现出你们想要的样子，那我给大家比较中肯的想法建议啊，比如说我们今天可能要像 Bad Mary 这种牙买加式的风格，那我们可能在穿着上面融入了一些像一些沙龙或者一些麻的这种材质的风格的衣服。如果说我们今天可能想要最近所看到的这种说唱的这种风格的话，我们可能在服饰上面也要做一些选择。那最近大家可以参考一下，最近 Nike 跟那个 Travis Scott 有联名一双倒钩 Nike Jordan 一代，这一双鞋当然我个人是觉得很好看，只是人家炒的有点高，我已经买不下去。那当然重点不是这双鞋，重点是这位歌手，大家可以稍微参考一下他的发型。他的发型其实就有点脏辫，可以从他的一些穿着风格当一个范本。 Ken 就是可以建议大家，当我们要去做这样的发型的时候，先开始思考一下说我们的服装该怎么去搭配，那这样整体搭配起来的时候，我们要表达出来的这个性格跟风格才能完全表现给你的朋友看。这样大家了解了吗？那说到这里 Ken 要说一下，如果大家有去 Cash 的话，大家会发现有很多屁孩在留这种脏辫的发型，大家会觉得说为什么这群屁孩留这样的发型不好看。就像我前面讲整体性，今天你要做一个那么强烈的东西的时候，你也先想一下你的整体的感觉。为什么今天会让人家觉得他这样弄起来不好看，有些人弄起来很好看？为什么有些人感觉气场很高，为什么你气场他妈低的跟隔壁的柔柔一样？我们讲个最简单的例子，如果大家知道有一个传奇的一个歌手叫做 Tupac，他剪个光头，然后他头发绑个头巾，而且我记得他前面的地方他还把啾啾绑在前面。如果想要去弄的话，你们觉得很像拉面师傅？为什么会差那么多？大家可以思考一下，他身上的刺青、他的胡子还有他的身材，大家只 focus 在自己的头发，都没有想到其他的细节。为什么有些人弄是好看的，为什么有些人弄是不好看的？那真正的重点就是你有没有开始思考过一件事情，就是你的衣服该换一换，然后你的身材该练一练。所以想留脏辫的朋友，不要再当一个跟风的屁孩好吗？油头也是一样。那这次就分享到这里，压起你的小铃铛，订阅加分享，那我们就下次见，拜拜。